您会让我赔钱吗？变成了一笔将近10万块钱的交易。对对对对。大家好，我是中新社记者周瑞陈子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青海省玉树藏族自治州玉树市的虫草交易市场。第四届全国虫草大会暨冬虫夏草千草季在这里开幕了。今天呢，我也将带领大家去看一看冬虫夏草在这里是如何交易的。话说，世界虫草看中国，中国虫草看玉树。中国冬虫夏草的产量占世界的90%以上，青海冬虫夏草产量约占中国总产量的60%以上。冬虫夏草作为一种名贵药材和国家二级保护物种，是当地民众收益的重要一环，同时也是维护青海生态系统稳定性的重要一环。采集冬虫夏草形成的巨大产业，已经成为了产区牧民们收入的重要来源。经过一个月的采挖季之后呢，牧民朋友会把采挖到的虫草送到虫草交易市场来进行交易。那么我们面前呢，就是刚刚送来的采挖出来的虫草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这些虫草上面还包裹着泥土。为了赚钱清晰一点，所以呢刷干净，原因就这个。哦，就这样大家就知道，就是我们在称的时候也知道咱们这个虫草到底有多重，对吧？对对对对，然后也比较好估算价格。对对，估算。我们一般的刷的时候，不能弄断，弄断了就那个价格也便宜了很多，肯定要打对折的。所以呢，这个从这开背后开始刷的不容易弄断的，这样。从背后刷。对对对。老板，刷之前我想问一下，这一根虫草多少钱？一根50左右。50左右，那我这要是刷断了，您会让我赔钱吗？不会不会。这个我们刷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也专业的人刷，也有时候弄断，这个很正常，因为这个虫体很脆的。您这样一说，我更慌了。那我刷了哈。对对，没问题。不赔钱哈。不赔钱，不赔钱。照你这个速度，你一天可能就挣个10块钱吧。还照我这速度，还刷断几根，不仅不挣钱，还赔钱。咱们在虫草交易的时候还有一个比较神秘的环节，就是咱们的嗅筒交易。对对 对。然后您能不能给我大概讲解一下这里面的规则？哦，就是我们是如何判断对方的这个价格的？对对对，这个我们袖子里面摸的，就那摸的吧，这属于是九。九。对，抓这个是九，这个是八。八。七。七。这个是六。六。这个是五。五。对对对，这样。哦，那咱俩试一下，您出个数，我摸一下，看能不能摸出来，可以吗？对对对。那这就是44,000块钱。对对，44,000，对。就是四，老板刚刚出了两个这个，就是44,000块钱，然后就被我摸出来了，就是两次。嗯。这基本上就是不按个位数和十位数算的，这都是按1万起步的。小新在这里了解到，由于需求量和出口量增大，今年冬虫夏草的价格比往年都高。甘草价格每公斤同比上涨约3万元人民币，单根仙草价格同比上涨8元至10元。这次活动期间，冬虫夏草的交易额预计超过45亿元人民币。现在他说95,500，我跟他说94,000，我们。差1,000块钱，我们生意谈不成怎么办？以95,500块钱的价格成交，不刚好吗？各让500。对，你这样评的话，同意不同意？同意，在这上。你我也不认识你，他也不认识你，你作为中介，我们就拼了，那我们就，接受这个价格，那我们交易了啊。就拿走了吗？不是，称上面有多少？这可是10万块钱呀！对对对对对。那我就算促成了一笔将近10万块钱的交易。是吧？